欢迎。那一般我刚才讲过那我们这一节原则上文力学我们就融入教学但一般来讲的话，因为我们有上到摩擦所以说呢，那我们因为我们这个学期的话是以性别两性平等为主它是一个融入教学好，那今天老师要讲的话，当然是以男女冲突与摩擦那我们大概是以PowerPoint的方式来跟同学稍微讲解一下。第一个，我们进入主题第一个，那最主要是我们会有摩擦，会有冲突。那最主要是因为第一个，我们看到因为男女关系的关系那早期过去来讲的话那我们都知道，几乎是男尊女卑的一个社会形态那相对的，它的性别定位和定型呢，非常非常明确就是我们常讲说大男人主义但是呢，那时候虽然是这样，但是离婚率很低因为几乎以前早期来讲都是媒妁之言那等于说比较传统女性那相对的家庭那看起来的话很和谐，很和谐那随着女性的教育，对女性来讲的话，女孩子几乎没有读书。那现在不是那现在很多女孩子书不输男孩子读的书那因为随着女性的教育程度呢提高那再来她经济独立，还有呢，那社会地位提升所以说和我们男性的冲突相对就会增加。那相对我们男孩子呢，男性你会承受女性来自女性的一个他的压力，为什么？因为他来跟你抢饭碗来跟你抢东西那观念是不一样。所以我们两性关系呢，似乎因为两性的地位和条件拉近而得到改善那反而是男女冲突、离婚事件反而是有增无减这是第一个现象。那第二个呢？那第二个现象，通常来讲的话，就它的原因来讲，我大概可以分成两大类第一个就是权力的问题那第二个就是分工不清那权力呢，就是男女渐趋平衡那有时候只能有一个决定一个人做决定那有一个人做主那问题就来了，因为现在几乎女男平等，男女平等。那种观念就是说，有可能说都是你来决定，那我的意见意见就分歧了，就会发生口角，那进而呢有可能拳脚相向那意见就像我们常讲说，为什么在学校也好，很多事情，假如说为什么很多都是规定，假如说每个都让同学去自我选择的话，是不是你看班上30-40人，意见就很多就没办法达到平衡。那第二个呢，那分工不清那以前的话是男主外女主而且呢各有很清晰的管理范围，就厨房就是女孩子的事情那我去男孩子就去外面怎么样把钱赚回来就好那赚回来以后呢，那女性要怎么样？很像有的早期要脱鞋子，还要递茶这些等等这些问题那现在不一样，现在同学没发现吗？现在有的人看陶晶莹就好，她老公李艺人怎么样？几乎在家里带小孩，因为老公比较会赚钱那他去赚那因为这个角色已经怎么样去改变相对的，有的是可以接受，但有的男子不能接受，对不对？所以说我就变成说，不管是男女都一样，他也可以主内也可以主外都 OK 所以说相对的意见一样那摩擦或冲突自然就会增加这是两种，第二，这是以上两种原因就我现在看到的。那相对的过去呢，因为男女的角色这社会角色很清晰很明确，而且是互相依赖的那不容易被取代不容易被取代。那现在不是那现在因为大家都出去工作，因为进入双薪家庭那相对要共同承担家庭的一个责任那等于说这种情况之下，家庭的功能就会大幅的消减。为什么？大家没空，那小孩子呢托给保姆或托给阿公阿婆，或是呢做钥匙儿童，为什么？自己带钥匙上下课自己回家，爸妈还不在现在的角色已经变成这样子。那相
相对的，以这种情况，双亲家庭呢，还要相对的还要照顾什么？有可能啊，你父母要照顾，啊，有的不只是照顾父母，还要照顾怎么样，岳父岳母，啊，那还要教育下一代，啊，等等啊，这些问题。那相对的，我们这些问题都可以交给社会来帮忙，譬如说启用，啊，那小孩子送安亲班，对不对？等等。但是呢，那夫妻的搭配帮忙的话，就大家减少这种，大家很忙啊，回来累死，完了回家呢，有可能已经把饭菜煮好，对不对？那这种互动就减少了，啊，就没那么亲密了。以前不是啊，啊，像老师这种年纪，再看我们父母都70几岁了，那时候他们相处模式和现在真的不一样。啊，像以前我父亲的话，就是负责把钱赚回来呢，假如说下班以后，大概饭菜也煮好，啊，那种生活模式是很单调，但是呢，反正看父母的感情问题。哦，不像现在双亲家，他也是有他的不一样的问题。以前不是都这样吗？哦，那相对的，那我就知道说，你看早期那么甜蜜，但是现在呢，我反观今天的男女联系的，通常来讲的话，就是说，几乎都基于在感情上面。那假如说你有结婚的话，夫妇通常都是怎么样？因为爱而结合。那负面呢？这是正面的嘛？那负面呢？这种结合是十分的脆弱，为什么？假如没有感情呢，那我就离你了。所以说，为什么现在离婚率那么高？你了解吗？那过去你看，黑板上也看到，你看过去来讲的话，丈夫只要把怎么样，把赚来的钱交给老婆，只要家用够，对不对？而且太太呢，她就是钱来，每个月我就知道有多少钱可以收，啊，对不对？那现在不一样哦，现在男孩子也很苦命啊，很拍你啊。为什么？你除了去挣钱以外，要去赚钱以外，还要怎么样？你还当你老婆的永远的情人，不然呢？你看你有什么纪念日都忘了，又怎样，对不对？那相对的期望，那每个人都有期望，但是因为期望多了以后呢，那实际需求就变少。那再加上前面我所讲的性别角色的重叠。因此呢，重叠模糊都会造成一个男女关系很脆弱的一个原因存在，这很特殊的，很特殊的。再来看到，大家讲到我们男女性别的角色，那有的心理学家呢，他会认为怎么样？他会鼓吹学习的理想的性别角色，就是做双性化的。这个不管你男孩子女孩子的，你都可以兼具男性的特色或是女性的特色，对不对？那相对的，他认为说，你看男女就你女孩子特色这样子，两者他都怎么样？可以怎么样？刚柔并济，这是理想。但是我们常常讲到，你看女孩子怎么样？好男性化。那男性化我们称它什么？中性。男人多了，不然呢，就真的很中性。那男孩子太女性化呢，娘炮啦，娘腔啊等等所以说并不是那么理想，不是想象那么简单，没有错，那是一些学者他对他的理念我觉得是不错，但是还是要怎么样，稍微毕竟我是中国人。性别角色还是要去区分。那相对的，那我们上天呢，让赋予每个人的特性也好，品性也好，这些也好，那相对你当然照你自己的个性来走，慢慢去长进成长，而不是说我年纪增长了，但是呢，你想法、思想、各行为停留在原地。那相对，那当然是，只要你可以定做，那当然最好了。我想讲，可以定做个情人多好。对不对？但是有没有办法？没有。那不管说我们人，因为每个人的个性不一样，你说硬要求你们达到某一种想法或某种思想，我觉得也很难，真的很难。那相对的，因为这样子的情况之下，说你在性别上你会受到很多挫折，但是有些人很隐忍的，就我们常常在讲你看有些男孩子一个怎么样，他样子很刚烈，但是他的心切
很女性化，有没有？有，对不对？有女孩子你看有女孩子也长很漂亮，但是她个性很强硬，为什么？像大男人一样，也有。那相对他当然是因为他的成长环境啊，他还有他的社会给他的观点，还有他自己的自我发展，都会影响他。那人格发展那没有办法。那还是环境还是最重要的。那再加上家庭的因素，但是我们不可能说用模子去印我这个个性性别不是像影印机一样用印出来的，没办法，绝对没办法，一定是要怎么样？但是适性发展，适性发展，不要说太离谱这样。那相对的，就像一个男孩子，他有女孩子那种细心，好不好？当然好啊，他做事情就很细心，但是他并不是。他只要他想法是可以的，但是你在行为上表现出来就不好，为什么？会给人感觉怎么动作那么奇怪？他想法是 OK 的，对不对？这样子最少会给人感觉娘娘的。你想法是 OK 的，只要有这种心思是可以的。再来一样啊，那我们男孩子的性格通常来讲都是天生的，那再加上后天的学习。那我们在还没有完整的定论之前那相对的刚才讲过，老师讲说男女的性格上都可以两种不同的偏向，不管是男性化、女性化都可以，性格上是 OK 的。因为我们性格我们可以藏在心里对不对？有些人看他做事情非常非常细心，但是早期的男子不是你看，像我小时候常被给家长骂或给老师骂，看男孩子做事情要粗心大意，为什么？就大辣辣，最男性化的特性是这样，对不对？但有的同学就发现到，你看你们读了已经12年级了，读了12年的正规教育，看有那么多同学，历经那么多同学，有同学呢，他男孩子他做事情很细心，但是不会给人感觉娘娘，对不对？有没有道理？这是可以的。那因为有些人不管是你男性化、女性化，那有的人呢，男性化特质会比较多。有的是女性化特质比较多，那所以我们从性格上呢，去看男女来讲的话，那我们应该，我觉得是这样子不对的，应该是说你从社会上去看这男女的问题才是对的。为什么它会变成这样子？有些问题是可以看。再来，相对的，我刚才讲过，我们这一节课是讲两性冲突，对不对？看摩擦。那事实上呢，我们两性之间的冲突是一直存在的。从民间所流传的故事所反映，我们有时候讲河东狮，什么叫河东狮？就是老婆很强悍，对不对？汉妻却死，老婆很凶悍，有没有？有啊，有非常非常凶那不管哪一种情况那相对的这些。任何的一个民间的流传，或是我们所看到的，几乎都是不外乎是什么？反映两性冲突和传统男女角色混淆而所造成的。同学要了解这个观点。那相对的，那我们唯一能制衡的，大概只有利用整体社会的两种制衡一个是说，早期来讲的话，就是因为早期的妇女早期的女孩子她没有怎么样。没有单独的生产能力少打一个字，没有一个生产能力。为什么？因为以前的女孩子没有读书，她去找这个工作很难很难，了解吗？所以呢，早期来讲的话，她就可以这样利用这个来制衡。那第二个制衡就是婚姻失败者的禁忌。那以前的人和现在不一样，以前的观点，看以前早期来讲的话，一个女孩子离婚是不得了的事情。不得了，现在不是家传便饭不高兴我走到律师那边明签见掉这是真的是因为角色各方面的改变。所以说为什么你看从早期的离婚率来讲5对夫妻1对离婚，现在进步到4对，是进步4对夫妻里面有1对离婚。那相对的所造成的社会成本，还有造成家庭的破碎，或是小孩子的。我们在讲小孩子是无辜的，小孩子到时候再来商量这小孩子给你我不要。以前就抢小孩子你看以前早期离婚的时候，大家就抢小孩子，
啊，我这孩子我要，现在不是哦，给你了，没人要，啊，因为角色整个氛围不一样，啊，这是同学了解到，尤其你们现在也慢慢的长大了，很多关系也是要去知道。那第二个呢，第三个啊，我们怎么样去营造一个和谐的两性关系？那相对当然是要经过学习，对不对？啊，那很多人希望去学习一些技巧来解决两性。